别的地方的话，你买到的山药呢，一种来放到通风、阴凉、干燥、避光的地方，不吃不要洗它，能放。裴姐姐，你不用担心，咱每天发几千箱，每天我们都要发几千箱的啊。我们一台挖掘机挖的都不够，我们这块地的话都2台挖掘机。这块地干活的这种啊，咱们赫斯林家卖的是河南焦作温县的淮山正宗的铁棍山药，古籍《本草》里边记载为淮人参的一款山药。对，这边看不见山药，我去后边吧。来，咱们给大家去前面看看挖掘机咋挖的哈。很多朋友的话可能不太了解哈，温县的山药全国有名，但是温县的山药的话，弟弟们，它不好挖，它的成本很高。好山药的话，你自己可以看一看啊，这个山药怎么来的？按一下链接啊，1号链接。来，再帮我加个5，再加个最后100单吧，好吧，差吧。更多的朋友呢，了解一下这个山药，温县的山药全国有名，但是温县的山药这个东西故意这样说的啊。你们现在在超市买过山药吗，姐姐们？有没有发现啊？你买的山药拿回家2天就生芽子了，拿回家2天就生芽子了，拿回家2天就坏掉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这个山药在卖给你之前已经在冷。你拿一根闻一下，你拿一根闻一下，你能不能新货去？都是新货啊！收到以后呢，试吃2根。飘满山药的清香味儿啊！我们刚挖出来的话，它的颜色的话，颜色还是这么深啊。表面呢有不规则的像生了锈的铁锈，10分钟你会闻到都是科技种植的。为了让它长得好看，为了好挖，为了省小老鼠，到现在还是这样种的啊。对，特别的养分。那山药都不10块钱，小果今年的价格不会再买别的山药了。我不是说王婆卖瓜自卖自夸，煮上个40分钟，蒸上个40分钟，山药的清香味儿，吃起来的口感。淮药之一的淮山药，正宗的山药片儿，就是这个山药做的啊，咱不抬杠啊。这种山药到底是怎么来的？大家中1年，我们这边呢被誉为4大。6味什么什么丸儿，见什么销售啊，要用别的东西代替了。你觉得我在吹？一拍家鸡，上次的家人老人哈都会吃点山。每一根山药呢，姐妹们，我都是给你现挖现发的。你看一下这个山药生长的一个环境，大家能看到吗？它怎么长的？它为什么长成这样呢？它是自然长的，没有套管种，没有人工去干预它，它是每一根自然扎根到土里边的，每一根需要吸取土里边的养分。为什么这块地种完以后，这块地10年之内不能再种山药了呢？山药的话，把土里边的养分吸完了，有没有用药？连化肥都不用去。这个山药的话，有的朋友说你这山药啥玩意儿？你给我都不要，长得还弯，5斤啊，39块9 5斤，你这个是假的吧，姐姐？我们自己家种的山药啊。要的啊，还是那句话啊，朋友们，如果说你在赫斯林家，现在不是弄那个股票挣钱吗？如果说你觉得赫斯林家的山药有一根是假1赔3，对，如果说有一根假的，你买10万块钱挖掘机，2台挖掘机挖的货还有多少能发走的？哎，应该有1000多单了吧？现在啊，明天再来啊。如果说没有库存的话，明天再来，因为我们给大家找这个山药，你也想吃到正宗的温4大淮药之乡，这是4大淮药之一的淮山药。我给你看看它里边的品质啊，我给你看看它里边的品质，姐妹，给你看看这个吧，就拿这个来说，
我们给你发货的时候，上面的头啊，细的头不给大家算重量，不给大家算尺寸。您可以看一看啊，您平时在市场上能不能买到这样的山药？这东西模仿不了的，弟兄们，这东西是模仿不了的。任谁吹破大天，这种东西模仿不了的啊！满满的山药的营养蛋白，用手捏，姐姐们捏不烂。买上一单，拍上一单，尝一尝。我买点啊，看一下大中小是吧？来，咱第一次在咱贺森林家买这个山药的啊，现在还买过之后还担心的，或者准备买的，咱打个1。我给大家来做个保障啊，因为很多朋友刚进来，有多少人是第一次买的啊？就是付了钱以后呢，担心我收到的会不会不正宗，我收到的会不会没有这么好？打个1啊，打个1，我给大家做个保，它自然长的，它长得当然不好看。你像你在菜市场买的，你要是买的温县的山药长得非常直，你就啊，你随便拿一根啊，随便拿一根掐一下，轻轻的。手使劲去捏，单手如果说能捏爆的话啊，我有闻到整个厨房里边会飘满山药的香味感，就是这样的，又软又糯，带着皮儿吃，营养价值更高啊。1号有没有喜山药手痒的？刚才那个姐姐报的，静怡姐姐，咱现场直播，铁锈色一样。上次一个姐说，我给大家发的山药是几个月的山药啊，都生锈了。咱朋友们，咱了解一下，咱也了解一下自己吃的东西，这就是正宗的，姐姐们啊，这就是正宗的。每一根山药呢，今天挖的，现货库存不多了，装上一包山药纯粉，养是吧？养的话，等会儿让我弟给大家讲讲吧啊。养的话，等会儿让我弟给大家讲讲，我来给大家讲一下吧。来每个人后台备注一下，看这会儿谁买的，把单子打出来啊，把单子全部打出来，里边再给大家装上一包山药纯粉，装上一包山药纯粉。养的话怎么回事呢？我给大家讲讲啊，你们该买哈，没有多少单了啊，该买啊，能发走的没有多少单了。它这个表皮下面有个东西叫皂角素，皂角素呢接触皮肤以后呢，有的人会痒。你不小心粘到身上怎么办呢？用热水洗一下，用吹风机开热风对着吹，吹一下啊，吹个10秒钟不痒了。对，做手之后呢就没有这种感觉了啊。为什么很多朋友痒呢？就是皂角素的问题啊。来给大家再看看里面的品质，这就是咱们正宗的温县的铁棍淮山药。打开以后呢都是这样的品质，每一根山药呢都是给大家现挖现发的。对，拍到以后买到以后呢，我都会给你装上一包山药纯粉。收到以后呢，试吃2根，来做熟以后的口感呢，再给大家展示一下啊。这就我们蒸熟煮熟的，蒸煮的时间一定要大于40分钟。秋天到了，给家里边的宝宝吃点好山药啊，做点辅食啊，营养价值很高很高。看到没有，姐姐们啊？这就是咱们正宗的温县的铁棍淮山药做熟以后的一个口感。对，这是我们蒸熟煮熟的。如果说呢你喜欢吃更那个啥的啊，你喜欢吃更好吃的，你可以炖个排骨汤，炖个鸡汤。炖排骨汤、炖鸡汤，这个山药的话密度高，你炖上2小时，你炖上3个小时，这个山药的话还是那么一整块，不会煮烂，不会煮散，不会煮化掉啊。1号链接直接去买吧啊，直接去买，直接拍。品质这么好的山药，市面还真不好买。对，连着皮儿去炖，存放时间45天。到家之后把网套去掉，把山药裸放出来，把所有的外包装去掉就行了啊。说这么好，我们这边到处都是有是吧？风平浪静，对。那我哥说的这么好，你要说你当地有这个淮山药的话，你就不用去买。但是说句实话，哥，你充电宝忘拿了。但是说句实话，你在生活中想要买正宗铁锅真的很难。淮山药是有原产地的，去了解了解。正宗铁锅山药的原产地就这么大，除非你是咱家老乡。南边是黄河，北边是太行山脉，中间有个河叫沁河。只能在这块地方去种，并且需要10年轮作，养地10年只能种1年铁棍，没有这么多正宗铁棍卖给大家。1号链接缺货吗？岁月客服看一看我们哪个产品缺货，帮我补一下。是那个事实装缺了是吧，姐姐？事实装不是很划算啊，我再给大家加个3、5单试试吧。其实你买5斤，我支持大家去试吃，到家之后随便拿5斤怎么吃都行，吃的喜欢你再留，吃的不喜欢来给我退货，都支持大家去试吃。5斤装也支持大家去试吃，随便拿2根怎么吃都行，口感是软糯香粉干面的口感。现在买到的我们会在6点钟左右吧，6点钟或者6点半左右的时间给大家发走。今天没券了，今天价格直接给大家开过价格了，39块9 5斤的是小果，49块9 5斤的是中果，59块9 5斤的是大果。小果、中果和大果主要区别就是营养价值，山药越长扎根的会越深，吸收深层芦土里边的矿物质和微量元素来说会更多一些。营养价值也会更高，看您个人想要买哪个，口感都大差不差。对，今天不用邮优惠券，直接去拍就行。收到的每一根山药都一定是今天给大家挖出来的。原产地在哪儿呢？河南焦作温县，发货地址也是在河南省焦作市温县，正宗铁锅山药之乡。
四大怀药之乡就在温县，温县也是我们中国太极拳的发源地，司马懿的老家，苏妲己的老家都在这儿。铁棍上药之乡，四大怀药之乡，真容易。这个不容易换，这个收到之后放个45天完全没有问题。断果不卖这些，不用买断果。断果在一个有的地方天气比较热，断果不容易存放。我们挖断的、挖伤的有一部分走线下，还有一部分那种大果我们挖断的会留着做山药片，做成山药粉这种深加工产品。今天买上。